个整个司法改革，你不要以为司法改革是司法院改革，司法改革是整个司法改革，它其实还会动到很大，比如说你们念刑法，刑法那块领域在刑事诉讼也会有很大很大的变化，所以快一点考上，所以免得夜长梦多。我们来看一下行政事实行为。我说我们行政程序法里面呢，唯一有捕捉的行政事实行为呢，就是行政指导。那为什么我们行政程序法里面呢，没有特别想要对行政事实行为做规范呢？一个很简单的逻辑哦，因为行政事实行为不直接对外产生法律效果，那因为不对人民权利义务产生影响呢，立法者就觉得说呢，不用管太多呢，也没有什么关系。于是乎呢，行政程序法里面呢就没有做太多的一个合法性要件的控管。考试呢，如果真的考到行政事实行为呢，那个争点呢8、9不离10就是几个哦。第一个在考你说呢，这个事实行为性质是公法性质的事实行为，还是司法性质的事实行为？这种考点通常都连接到哪个地方去？通常都连接到国赔啊，因为只有公法性质的事实行为才能够请求国赔嘛。比如说警察执行勤务开车撞到人哦，可不可以请求国赔？所以他是不是在执行勤务的过程就变得很重要嘛？那如果是执行勤务完后返家的过程，就会出现类似像这样子的问题。可以吼，又或者是行政事实行为要不要适用法律保全原则要求？要不要？行政事实行为要不要适用法律保全原则？摇头，摇头不用，原因是什么？因为没有直接对外产生法律效果嘛。那干嘛还要问你？你们看教科书的时候都没有看到这一段吗？不会看到有人要问你说，那行政事实行为要不要适用法律保全原则？不会有，不会有，真的不会有吗？学术上是有讨论的，为什么讨论呢？是因为的确有一些行政事实行为呢，虽然不直接对外产生法律效果，可是它的确会间接的对人民的权利义务有可能会产生影响。如果是这种类型的行政事实行为，要不要适用法律保全原则要求，学术上就有人讨论。这样听得懂我的意思吗？当然有可能还是主张没有了，但也有可能就认为说呢，因为它要间接对外产生法律效果呢，而因此认为要有。也有这个可能性。我们等一下呢，比如说有一年国考考过一个问题，他说当初在 SARS 事件的时候呢，我们的主管机关呢，发现呢，一家特定的航空公司呢，发生 SARS 感染的人呢数特别多，因此呢，他就把这家航空公司公告出来，然后请人民在搭乘飞机的时候呢，要注意这件事情，然后因此造成这个航空公司的生意一落千丈。请问发布公告说这个航空公司呢的乘客呢发生 SARS 感染的事件特别的多，人数特别的多，这样子的行政行为是什么性质的行政行为？是什么性质的行政行为？你们可以不要再自己假设一堆那个吗？我就只问你们这个问题，你们不要自己再假设延伸问题了。行政事实行为是吗？可是我如果问你说，可是那航空公司的权利义务的确产生影响，没有吗？我还特地跟你讲说他生意一落千丈，有啊，那为什么是行政事实行为？你可以给我一个比较具体的答题可以写的东西吗？因为你这样等于都是重复着那个法律概念的论述嘛。你现在只是跟我重复跟我讲说，书上告诉你说什么是行政事实行为，什么是行政法律行为。书上告诉你说会直接对外产生法律效果的是行政法律行为，那如果不是就是行政事实行为。你刚刚的回答就只是讲这些东西，我要是这个题目的回答。
对，快接近了，就是其实你那个行政行为的对象是谁？你其实行政行为对象其实是一般人哦。从这个角度来看，你行政行为的对，因为你行政行为做成，一定是看你行政行为做的目的嘛。那你是对谁做，你才可以连接到那个目的嘛。那我的目的只是要单纯的告诉你说，这家航空公司的乘客呢发生 SARS 感染人数比较多哦，请你们在搭机的时候稍微注意一下哦。所以这个东西其实只是一个单纯的讯息告知，而这在告知的过程当中呢，间接的对于这个航空公司的权利义务产生影响，所以这个法律效果是间接的产生的，而不是那一个公布的那个讯息的行政行为所直接要产生的法律效果。这样听得懂我的意思吗？听懂吼？可现在问题来了，那这样的行政行为做成要不要适用法律保原则的要求？你需不需要有法律的依据，行政机关才可以做成这样的行政行为？要不要有？就是我刚刚讲的问题了。那有人就会说，有人就是秉持着本来原有的概念，原因就是你这是行政事实行为，既然不直接对外产生法律效果，就不需要适用法律保留原则的要求。那另外一说就是着眼于像这个航空公司的权利义务受影响的角度来看，他说你毕竟虽然是间接的产生，但毕竟就是有人的权利义务受到影响了，应该要适用法律保留原则的要求。这样听得懂我的意思吗？就有产生这样的学术上的一个争议。那你有要问我的话呢，我就跟你讲说呢，不适用法律保原则呢，应该是比较多数学者的一个看法了。但就算是主张要适用法律保原则要求，大概也都是极度宽松的法律保留原则的要求。宽松就是你可能找到很概括的规定就可以了。我相信在相关的民航法规上，你都可以找到相关的法律规定了，只要是很概括的就行了。那理由就是因为它是用宽松的法律保留原则要求，就算你是这一说的主张。大概这样子的行政行为，就我刚刚举例子那样的行政行为，应该也不会有违反法律保留原则的问题。可以吼，再来，行政事实行为考的那就是行政程序法上捕捉的行政事实行为了，就是行政指导，机会相对高一点。也就是说呢，考试你会遇到行政事实行为呢，我这样太快了。考试会遇到行政事实行为呢，当然包括行政事实行为的合法性要件控制的部分。那行政事实行为的合法性要件控制呢，考点能够连接到的，主要就是见到法律保留原则跟行政法一般原则的拘束，最常见的就像比例原则或平等原则，可以吗？然后再来就是那个事实行为的公司法属性的判断，因为会影响到你可不可以抵起国赔，可以吼。然后再来就是八九不离十，不要讲八九不离十，这样太绝对了。还有一个比较大的可能性就是考你行政指导，但事实上机会也不太高，不太高的原因是因为呢，就算是行政指导，我们行政程序法做出的合法性控管也是很少很少了，很少很少，意思就是说没有什么争点可以设计，所以出现的机会也不是太高。可以吼，关于事实行为的公司法属性的判断。我不要再重复说了，我们原则上当然是回到了我们之前学的公司法属性判断的标准呢，来做判断。只是说为什么事实行为的判断呢？很多教科书上呢会另外写一个部分的内容呢，来教你事实行为属性的判断呢。最主要原因是因为大部分的事实行为呢，不需要适用法律保留原则的要求，所以你找不到那个法律规定。你还记得我们在公司法属性判断的时候，我们是跟你讲说呢，如果那个行政行为的做成是依法所做成的，那个行政行为的属性，公司法属性的判断就看它依的那个法的公司法属性的判断嘛。所以我们一开始就会学法令规定的公司法属性判断。那行政事实行为呢，之所以会比较麻烦，原因是因为呢，大部分的行政事实行为呢是不需要依法而为的，所以你没有办法透过判断那一个法令规定的属性呢，来决定这个事实行为的公司法性质的属性，所以对一般考生呢就会形成一点点困难，但对你们不会。对不会原因是因为我们在一开始讲公司法属性判断的时候，我就跟你讲过了，我们有两个部分的公司法属性判断，一个是那个法令规定本身的公司法属性判断，